们是生命工程师，也是你的关系经营教练，我是熊宝。嗨，大家好，我是庆辉，欢迎收听好好一起过日子。好好一起过日子，共同经营每一天属于我们的日子。今天的主题又是来到看电影学经营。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电影叫做在车上哦。这部电影也是社群的朋友介绍我们的呢。如果还没有看过这部电影的朋友，欢迎可以先去找到这部电影来看哦。那这部重点呢，就是如果你没有一颗会聆听的心，那就算给你人生剧本也得不到掌声。面对应该面对的人生剧本，才能持续演出。相对的，逃避应该面对的剧本，将就此停留。这两句话是庆辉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这两句话里面都提到人生剧本这个字眼。那这让我想问一个问题，说，真的有人生剧本的存在吗？我当时看完这部电影，因为它里面其实蛮多东西可以去讨论。是啊，然后就想，好，我决定睡一觉，隔天早上看一下我第一个跑出什么画面，我就把它当做主题来分享。所以第一个讨论讲出画面其实跟剧本有关系，还有跟聆听自己心有关系。所以刚刚前面熊宝念两句话是我隔天早上突然觉得，好像蛮士气，就把它打下来。那这有提到人生剧本嘛？然后觉得人生剧本，我觉得可能有两派说法 ，maybe 有更多，我不知道。那有些人会相信存在，有些人会觉得不以为然。那今天我最主要想跟大家讨论，其实要跳脱存在和不以为然这二元对立的思维，我想要谈另一个可能性。哦，那是什么可能？因为觉得人生剧本，就觉得我们太把它变成说有和没有，但我觉得它更像是一个进行式。我们边生活边去撰写出来的。它内容由两个东西来决定，就是书写内容。一个是每个当下所发生的事情，但这可是不可控的。比方说前阵子有地震，这是你无法预知的。是啊。第二个呢，是由你对每件事情产生的诠释和解读来编写出来的。这个部分就是你可以控制的部分啊，因为你怎么解读事情，基本上你有一定的决定权和主导权。因为是你脑中的想法这一块，所以你是可以控制这一块，你不能决定天灾意外，你说天命啊、机运这东西，但你可以决定你怎么看事情啊。所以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一个重点，就是所谓人生剧本，至少我看角度啊，它可能一定程度是由机遇或我们说天命去组成也好，但最主要是它加上我们内在一些心智发展程度来逐步编写出来的。而这想法背后代表我们的剧本虽然有一定程度的天命，但我们对事情的解读也会影响到我们的未来。这段话感觉有呼应了电影的情节。首先我会先想到剧中稍微带到家福和英的小孩4岁的时候死于肺炎，后来英在家脑溢血而死，而美沙纪他从小家境困苦，后来发生土石流的意外，妈妈惨遭活埋。我想这都算是一种天命，但我们并不想这些事情真实的发生。我想这些事情发生会让你感到非常的悲伤，也让你觉得非常的难受。所以坦白说，我很难想象说，这些事如果发生在我身上，我会变怎样？我猜打击应该也不小，也需要一段时间才能走过去。所以就像电影的时间一样，你发现他们走过去的时间不是1天、2天、1个礼拜、2个礼拜，自己年份来做计算的，可能2年，可能10年，我们不知道，但它是有一定时间。那这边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可能大家有听过一句话，时间会治愈一切，请问大家认同吗？这听起来好像时间拥有魔法。把咪把咪哄，好了，你已经治愈咯。哇，把咪把咪哄，听起来非常厉害。我想，如果真的有了这个魔法，他一定会成为一个大师，一定非常多的去膜拜他、供奉他，因为他真的可以解决很多问题。因为大部分这些需要去治疗的或是疗愈的，很多是些痛苦的回忆和悲伤的情绪，也是哀伤的东西。所以如果真的可以治愈，可能真的很不错。好了，我们现在回归正题，再问一次大家，你认同时间会治愈一切吗？我个人是认同，也不太认同。我认同时间会有帮助，但治愈我们的不是时间，而是在这段时间内发生的事情。所以想当然如果你时间比较长，发生的事情通常会比较多，
那就有几率遇到能激起我们内在声音的一些事件。比如说美沙纪的出现，在电影的最后一幕就是美沙纪在韩国开着那辆红色的车，这似乎意味着美沙纪是那位关键人，他的出现让家福走出内疚和自责。他出现很重要，但怎么说呢？因为一开始家福就是很反抗美沙纪开他的车，虽然表面上他是说不喜欢别人打扰他和这个剧本对话，但我觉得这更深层的用意是，他闯进了家福和鹰的回忆的狭小空间当中，这个车上充满着鹰的声音，他们就像在车上对话，而改变的开始就是美沙纪的出现。这很重要。他的出现让先前家福他生活模式起了一些变化。像这台车不只是家福和鹰，还有一位美沙纪。相对的，美沙纪生活也因为家福出现有了一些变化。家福也促使美沙纪重新去检视他妈妈之间的关系，所以也默默的悄悄让一些东西开始转动的。家福开始重新面对了他埋在心里的伤痛，美沙纪也不知不觉的面对了这个过往的回忆。是，他们都开始面对了。所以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出来，当他们开始面对的时候，很多事情开始有些不一样的发展，有一个很视觉化的安排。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在电影的最后，美沙纪不在韩国吗？她穿的衣服的颜色风格和先前完全不同，开始有好像20几岁的样子，有活力的穿着出现。但如果你注意看电影，大部分时间所穿的衣服好像是一个装大人的衣服，看起来好像他剪得很成熟，但是看他穿身上就有点格格不入。OK， 或是一个关于家福也有个安排就家福开始愿意再次出演凡妮亚这个角色，这个画面其实代表说，他们真的走出一些先前不断重复行为模式，因为他老婆就因去世之后，其实他只很抗拒演凡妮亚这个角色，当他开始面对他老婆的离开之后，他重新去演这个角色，所以他人生剧本好像往后翻了新的一页。意思是说，如果我在关系中某个模式不断的上演，比如说，常跟另一半争对错，3天一小吵，5天一大吵，那是不是代表有东西该面对还没有面对的？很大可能性会是这样。往往我们会认为在吵架的时候，我们都觉得，还不是另一半无法沟通，每次都要和我争对错才会变这样。但说实在，就算是另一半带着很强的执念要与你争对错，那首先你要愿意配合，跟他随之起舞，他这擂台也打得下去帮他对错要跟谁争？所以你想过你发生什么事情？你为什么要上这个对错擂台和他打？为何你要在你人生的剧本不断写下一样的内容？因为你可能3天小吵5天大吵，所以你发现吵架事情好像大同小异耶，好像没什么特别事情，但是就可以吵。那请问人生中有几个年可以这样写重复的内容，不断的写一样东西？我想各位听众多多少少已经了解面对的重要性，这可以帮助我们写下不一样的人生剧本。但是我猜很多人也不是不知道自己要去面对，但就是没有去面对，那是为什么呢？我想这是需要做个区分。有一种是还没有接受这既定事实，有一种是接受事但没有准备好去面对这个事实。这2种有什么差别反正就是没有办法去面对我们先来聊第二种，接受事实但还没准备好面对这事实，这在电影中其实有体现出来。好，家福在电影中过不去，其实我觉得与其说是因的离开，我觉得更多是自责，是不是自己害死了我老婆？因为当天他其实他可以早点回家的，他早点回家没必要就可以发现，他老婆状况不对劲，可以早点送医。But 他老婆今天在他出门的时候跟他说，晚上我想跟你聊一件事情。他感觉有点沉重，所以他刻意的晚回家，就是尽量拖这件事的发生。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说，对因的离去，其实家福好像是可以接受，他离开是个事实，但是他真正无法接受的是，这是他害的。明白。那第一种的情境会是什么样子的呢？会是很多为什么？比如说，为什么可以这样离开？为什么老天这种不公平？为什么是我遇到这样的事情？这些等等等，这些为什么？那这些为什么背后，我想更多是在抗拒这事实已经发生在生活中，我需要找到一个理由来说服自己，这真的发生了。
这很多为什么就出现。的确是，我想很多听众应该都有感受过这种感觉，不管是来自自己还是身旁的友人，这都不太好受。而这第一种比较难处理的，我觉得关键点在于说，这个理由很多时候我们找不到，就如同因，请问有任何一个理由套在他身上可以解释，大家都认为是对的，他离开就是这个原因吗？比如说他离开，我们任何人都会认同说，这个原因100%一定真相，还是说大家只是找各自角度来解释他为什么离开？所以我想应该很困难说，我们找不到一个绝对答案，也就是说，这中间其实不存在绝对的因果关系，我们都要找那因果关系，但有时候有些事情其实并不太存在。所以对于这个状况来说，我觉得最主要还是看关键人愿不愿意去认清这个事实。只要愿意，坦白说这些理由不是那么重要，但如果不愿意，你找再多理由你都不会满意的。但有人会故意让自己呈现这个不愿意的样貌吗？好问题。但我猜，因为我们讲究可能性嘛，所以有可能有些人会有，当然不是今天讨论的焦点。我想今天的焦点我会放在说，你不是故意，但却无能为力的这一块。所以这边通常我觉得一个关键字会出现，叫做遗憾。遗憾，对，可以思考一下说，是不是有什么事情你想与对方一起做，却再也没机会做的，这可能成为一个遗憾，那可能离开。是不是有什么话你也放在心里想说，却没有机会说出口的？这些都可能让我们抗拒已发生的事实，这些都因为是我们心中成为了一个遗憾，那个人关键的人离开，而很多事情你想去做，却没有机会做。那假设我已经有了这个遗憾，那我这个时候可以怎么办呢？我想应对方式很多，大家可能上也找到一些不同的应对方式。然后这边举一个说我听过也比较常见的方式，可能是叫自由书写。你拿出一张纸和一支笔，把笔放在纸上面之后，就不要让笔远离纸，开始书写与这遗憾有关任何想法和文字，把压在心里感受透过你的笔尖缓缓流动。很多时候我觉得遗憾过不去啊，最大的原因是我们从来没有允许这个遗憾流动出来。其实遗憾我觉得它不是那么可怕的，可怕的是它没有被正视过。我们把它想象成一个海底的怪兽，认为它无比可怕，想要回避它，但久而久之你会发现我们会关上自己的耳朵，我们也听不见自己的声音，因为我们会关上自己的耳朵也听不见自己的声音，因为在一听见我们就听到遗憾相关的声音，这点才是我认为最可怕。或应该这么说，任何情绪只要被妖魔化，都很有可能让我们关上自己的耳朵。这边是不是呼应一开场提到的一句话，如果你没有一颗会聆听的心，那就算给你人生剧本，你也得不到掌声。是啊，这是一个很大的重点。我们有一个常见的迷思，只要让我得到人生的剧本，我就一定能过上好的生活。但问题是，一旦你再也听不见自己的声音，那很大可能性你已经失去了本我，成为了情绪的奴隶。那就算拿到这个剧本，你能做什么？你这个人已经不存在，你被情绪主宰了。所以我觉得很多时候人生解放，可能都在自己手里。只要你愿意重新听听你内心的声音，比如刚刚提到的，透过自由书写整理自己的心，其实很多事情会开始转变。这时候不论原本是属于第一种还没接受既定的事实，或是属于第二种接受事实但还没准备好面对这事实，你都有机会再次让这个人生的篇章写下不一样的剧情。因为你的生活不再是有遗憾或有其他情绪，比如说家父的自责来帮你过，而是你重新由你内在心写下不一样的篇章。一旦我们逃避，没有去面对应该面对的，那写下只剩下没有灵魂的剧本，一页一页的不断重复。想今天的内容会很需要大家花一点时间沉淀一下，那有没有什么提醒可以给大家的呢？我想说的是，我知道面对其实不容易，有时候选择不面对，它也是一个选择，这完全是没有问题的。只是要提醒说，钥匙在你手上，你随时都有再次选择的机会，这点不要忘记。另外，也请允许让自己的心腾出一点空间，因为人生剧本有可能悄悄提醒你说，是不是是时候要面对了？这时候就轻轻把手放在心上，静静感受你的心跳，然后问问自己的心，
是时候再次选择的时候了吗？我相信你会遇见属于你的答案，所以祝福你可以是电影大部分时间的家福，也可以是电影结尾的家福。你可以是电影大部分时间的美沙纪，也可以是结尾时的美沙纪，这都是你，也属于你的答案。了解，谢谢庆辉最后给予大家的祝福，我这边也祝福大家遇见自己的答案，保持一颗聆听的心，将有助于我们遇见内在的答案哦。以上就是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内容。那如果找不到自己的答案，想要在这边遇见自己答案的旅途，你需要一位专业人士协助你、陪伴你，然后支持你的话，都欢迎可以到我们下方的讯息栏与我们生命工程师、关系经营教练联系，我们将有效的支持你翻出不一样的人生篇幅。今天就先这样啦，很开心跟大家相遇，那别忘记记得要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也分享给更多的人哦。感谢大家，期待下次见，拜拜。拜。